好，来继续来看台中的奶鸡，今年拄到大花，佮拄到强降雨，这个奶鸡拢闭开，无再条收成，农民的目屎连落来。树仔顶的奶鸡，毋但比过去的搁较细粒，而且四界拢看会到闭开的奶鸡，互农友真正是笑袂出来。这2天下了大雨，突然含水量太高，它就出现这种普遍裂果的现象，那让我们农民感到很伤心，很不容易的收成又要泡汤了。农友讲，今年奶鸡伫开花结果期拄着抗旱降温，结果率无好，较无5成。最近的这波梅雨方面凶强的强阵雨，奶鸡收起收甲伤紧，造成村的奶鸡拢闭开，估计产量可能剩无1成。没水的时候没有水，一下了只下了太多的水啊！荔枝它吸收的太快，都裂果。平地奶鸡无乐观，山区的奶鸡状况更较严重，真侪果子农拢已经放弃收成。今年要食到大理出产的奶鸡，恐惊无啥物机会。